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鹰虎卫厨房。滑肉是我们餐桌上最常见的一道美食，但是在家里面总是做不好。今天分享番茄滑肉的家常做法。首先准备2个性感的西红柿，打上10次发刀，放在准备好的大碗中。接着往碗中加入101度的开水，加入开水浸泡10分钟左右，这样可以方便去除西红柿的外皮。挑选瘦肉也非常的关键，我们最好挑选这种小里脊或者是前腿肉，像视频中这样一轴纹路切成厚薄均匀的片，也不需要切太薄，大约在一个1块钱硬币的厚度就可以。像这种小里脊一头猪才2-3斤，口感非常的细腻，不管是小炒还是做汤都非常的鲜美。肉片我们尽可能的切均匀一些，这样方便成熟也方便入味。全部切好放在准备好的碗中备用。接下来简单的腌制一下，加入小半勺的食盐，多一点的胡椒粉，加入少许的花雕酒，用我洗净的小手抓拌均匀，把调味料抓拌至化开，大约抓拌2分钟左右，抓至有一些粘手，放在一旁备用。准备一个小碗，往碗中加入大约20克左右的红薯淀粉，然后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的量一次不要加太多，调制成视频中这样和酸奶差不多的面糊。如果稀了的话，我们就加红薯淀粉，太浓稠的话我们就加水。接下来把调好的面糊倒在肉片里面，下手抓拌均匀，这个时候面糊的浓稠度刚刚好，充分的抓拌均匀，使每一块肉片的表面都能够裹上面糊。我们尽可能的多抓拌一会儿，放在一旁腌制备用。现在的西红柿也已经烫好了，很轻松的就把外皮给撕下来了。西红柿皮不是不能吃，而是放在一起的话久煮不烂，那样会影响整道菜的口感。接下来对半切开，西红柿的硬心比较硬，放在一起的话会影响整道菜的口感和美观，我们也要直接切下来，然后再切成大约1.5公分左右的宽条，再切成小块，全部切好放在准备好的碗中备用。接下来简单的准备一些配菜，准备几粒去皮的大蒜，先切成小丁。不管炒什么肉，大蒜我们要稍微的多准备一些，俗话说吃肉不吃蒜，营养少一半。接着准备小块去皮的老姜，同样切成小丁，全部切好和蒜子放在碗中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颗娃娃菜，去掉根部，然后再把菜叶一片一片的掰下来。现在是娃娃菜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也是一年当中最好吃的时候。接着把娃娃菜清洗一下，因为娃娃菜的菜帮上面凹凸不平，所以我们一定要一片叶子一片叶子的清洗，这样才能够把表面的一些细菌或者是灰尘全部清洗干净。经过这样处理一下，我们吃着也更加的放心。洗净之后控干水分备用。这是我提前浸泡好的红薯粉丝，把红薯粉捞出来放在准备好的碗中备用。所有食材准备好，我们开始操作。准备一锅开水，水开以后把火调到最小，然后把肉片一片一片的加在锅中。这里我们千万不能一股脑的全倒下去了，
不然的话会粘连在一起。稍微的翻动一下，使肉片受热更均匀。大约烫个15秒左右，我们就把肉片全部捞出来，放在准备好的盘中。因为肉片还要第二次加热，所以烫制的时间不需要太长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奶奶留下来的砂锅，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然后把姜蒜提前倒在锅中，开小火煸炒，炒出香味。把准备好的西红柿也倒在里面，再次翻炒均匀，把西红柿炒出汤汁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借您发财的小手点个赞再走呗。您的每一个点赞留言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，非常感谢。往锅中加入大半勺的食盐，再次翻炒均匀。西红柿里面加入食盐，这样更容易炒出汤汁。这里我们要多翻炒一会儿，这是我炒了3分钟左右的效果。西红柿慢慢的炒出了汤汁，加入大半碗的温水，加入少许的鸡精调味，加入小半勺的生抽酱油提鲜，然后把红薯粉条放在锅中，用筷子稍微的整理一下，使其受热更均匀。处理好的娃娃菜也加在里面，稍微的整理一下，整理平整。接着把焯烫好的肉片放在娃娃菜的上面，稍微的整理一下，使娃娃菜完全浸泡在汤汁里面。锅中的肉片尽可能的不要叠在一起，也要稍微的整理一下，这样方便成熟也方便入味。开大火把锅里面的汤汁煮开，然后靠上锅盖，用小火大约焖煮个5分钟左右。因为肉片已经提前焯烫过了，所以我们煮制的时间不需要太长，不然的话肉片吃起来会很柴。时间到，打开锅盖，哇，一股浓浓的肉香味扑鼻而来，闻着都非常的有食欲。接下来加入切好的葱花，点缀一下，同时增加香味。这样做出来的滑肉鲜香滑嫩，不腥也不柴，里面的配菜也吸足了汤汁，非常的入味。如果视频对您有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、收藏、留言并转发出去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